实力唱将周深惊艳亮相北京向未来，倾情献唱《冰雪之美》，唱得真好听。小编注意到，有网友直呼周深将紫禁城的沧桑变化唱出来，激励人心，和《冰雪之美》太适配了。人间百灵鸟超常发挥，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一蓑烟雨任平生。唱音阁里中一叙，六百年一宿，沧海一梦。小编刷了好多遍周深在北京向未来演唱的《冰雪之美》，果然上帝赋予了周深温柔的嗓音，而周深回馈给我们了动听的歌曲。周深一曲动人，倾情献唱《冰雪之美》，将这份美好烙印在这个城市里生活的每一个人的心间。不愧是实力唱将，周深动人心弦的歌声，京腔京调如春天的晚风，温柔而又细腻，真的太好听了。小编听得上了瘾，越听越想听，深陷其中无法自拔。是啊，周深的声音那种穿透力和感觉，真的太适合唱这种歌了。他的音乐总能带给人很多的力量和希望。人间百灵鸟超常发挥，雪花落下，周深献唱的《冰雪之美》这首歌曲和故宫的雪景很搭配。人间百灵鸟超常发挥，雪花飘飘，一边听《冰雪之美》，一边感受故宫的美，氛围感瞬间拉满。红墙朱瓦，白雪相映，故宫的雪景是很多人向往的一场旅行，只有雪才是那么的美，那么的纯洁。不愧是大自然的杰作，那雪花洁白如玉，雪花像美丽的玉扇蝴蝶，似舞如醉，似飘如飞，像天使赏赠的小白花儿，轻轻盈盈漫天飞舞。雪下的那么深，下的那么认真，金瓦白雪，红墙银衣，周深的《冰雪之美》相约飞雪的紫禁城，银装素裹之下，红墙黛瓦，飞檐巧角，全都是唯美的有声画卷，如梦如幻。梦里有美景，也有好声音，赏故宫雪景，故宫的雪美如画，静静地听周深的天籁之音，静静地听雪落下的声音，那是来自天使的呼唤，让人仿佛穿越千年，让人仿佛又穿越回了那座古老的紫禁城。红墙白雪琉璃瓦，一切都是如此的美好，真的是人间百灵鸟超常发挥。周深亮相北京向未来，倾情献唱《冰雪之美》，周深又有了新舞台，惊喜不断，备受众多网友和粉丝追捧。小编惊喜地发现，《北京向未来》全景展现北京双奥之城的魅力，全程追踪冬奥赛事热点，全媒体传播百姓喜迎冬奥会、参与冰雪运动的热烈氛围。《北京向未来》另辟蹊径书写了不起的冬奥之城，吸引了众多网友和粉丝的目光。来来来，让我们与北京向未来一起，与众多明星嘉宾一起，以冰雪为媒，共赴冬奥之约，关注冰雪赛事，一起向未来。小编还在刷着北京向未来，还在反复聆听周深的《冰雪之美》。冰雪让北京变得更有韵味，冰雪也增添了这个城市的风采。下雪的故宫配上周深的《冰雪之美》，真的好绝。在美妙的歌声中，不妨和周深一起感受中国文化，一起为冬奥运动健儿加油，一起助力北京冬奥，一起致敬拼搏的奥运精神。